Hello，新浪娱乐的朋友们，大家好，我们是小小的我剧组。我跟尤小颖在22年在筹备另外一个戏，压力非常大的时候，我们俩在车上，他突然给我讲他妈妈的一个老年合唱团的一个阿姨跟一个孙子的故事。那个小孙子是唐宝，唐氏综合症。然后他就讲那个外婆，就是四川人嘛，就很乐观，就是他们也没有藏着这个小孩儿。我就有了画面，我就觉得我想拍就是这样的一个契机。其实我们这个主创群体，大家一直都是在关注病患的群体，比如说之前有关于癌症的，然后也有阿兹海默病的。然后当我接到这个剧本的时候，我看到是一个年轻人，应该是在他的生活里面充满未来、充满希望、充满前途的时候，但是他却是生活里面处处都遭遇我们难以想象的那种困境，所以关注脑瘫群体，我觉得在当下是应该就是做的这样一个主题。这个契机特别奇怪，也是我们两个有一次一起吃饭聊天，就想说接下来就是有一些什么角色或者有些什么就聊天谱，我就顺口说了一个这个，我突然我就觉得我看着他我就在想，所以我就觉得这是一种就之前合作过的大家一种默契，他是一个好的演员，那我突然觉得有一个很有难度又想拍取的一个电影，那我肯定自然第一时间想的是他，因为我觉得他只有他能让我感受到他可以去演这样的人，那能在想演和真正去演，我觉得这个过程其实是很艰难的。但是那是一个好的开始。我第一反应其实挺激动的，又是曾经合作过的比较有默契的合作伙伴，而且那会儿也比较赶。你要现在这角色放我这儿，我真不一定有这个胆量说，反正就真的是天时地利人和就碰上了。那你问了，这个变化是怎么产生的？为什么那时候敢，现在反而不敢了？太年轻了那会儿。不是，肯定是开拍24岁承认了你开拍的第一天就后悔了，说这个事儿怎么这么难呀？不行，不对呀。那我们只是觉得我们很想拍，但其实最后当呈现出来的时候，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捏了一把汗。对，但他出现那一刻，今天导演也说了，就是看到他那一刻，他成为刘成和他摇摇晃晃走过来那一刻，我们就觉得，就每个人都说不出话来，因为就觉得天哪，他就是刘成和。我作为一个演员，一个年轻演员，这个角色挑战很大。就是我们可以，就是说你很多角色你可以感受得到，但是他需要很多技能。作为一个演员，你没有一个表现力，你内心再有，你没有塑造人物的形体、声音，所有的这一切，你从内到外，你感受得到他，把它能体现出来，是一个非常难，尤其年轻演员非常难的。所以恭喜，我今天看了我很震撼。演得非常好，确实很不容易，确实很难。我天天崩溃。我真的是天天崩溃。我回答完了。一开始找雅雅这个人物花了一点时间，因为她每次来去都很突然，然后要给她很多的心理找支点，给这个人物的心理去找支点。比较崩溃的其实可能因为我们看完全剧本，然后大家也都很喜欢春和，也觉得非常可爱的一个人物，所以当你作为角色要去演一些东西，其实你在打架，有些话可能没有那么好说出口，就你说出来的时候，但你心可能是很难受或者很痛苦。就妈妈应该也有同感，对，就是刚刚我还在跟他说，我说这个妈妈好残忍，我特别愿意以后那个电影里边的妈妈能不能对她再温柔一点，再温暖一点。但是我们要呈现一个比较真实的一个状态吧，所以有时候是会打架，说出来的时候心里其实是可能很痛。我可能最崩溃的是因为台词的问题。我在这之前四川话一点都不会嘛，就是说每一句每一个都是要从头来的，就是怎么能够把它人物塑造的又准确又生活，那个语言又像你自己的语言，实际上你是每一天在背的，一字一个字的在听着再去背的，跟那个就主要难度在这里。其他最崩溃应该是看戏的时候，我觉得他们都演得这么好，我就觉得我是最不好的，最崩溃的，所有人都很好。太自谦了，好谦虚。真的就是这种感觉。对自己不满意。刚才我特别想知道，轮到我的时候会问我崩溃吗？其实我没崩溃，因为导演、监制还有编剧老师跟我说，
就是给你当下自己的反应，最真实的反应给出来就好。那我第一次演戏，大家对我很包容。得有1个多星期，快2个星期的时候，才会就是真的幅度比较大的肢体的这个惯性，才真的说找到一个日常感。在那个之前，都会觉得多少有点儿，它还不是在我身上。哪怕我之前一直在自己练啊，在找啊，但是进到镜头之后，进到那个情境之后，加上你的词儿、你的各种情绪什么的，就是需要一个过程。比如说他眼睛到底聚焦在哪儿，或者他的嘴巴，或者他的头部的抖动，或者种种吧，都是一点一点，大家在某一场戏的时候觉得说，哎，好像这个比较对，那就留着，那就一点点累积下来的。所以后面我们也重新补拍了一点前面的部分，而且他其实平时比较精神放松的时候会稍微放松一点，全身都放松，然后睡觉的时候其实都没有症状，然后只要再稍微激动一点，比如说见到雅雅或者情绪比较难过或者兴奋的时候，他都会幅度稍微偏大一点。其实前期在准备这个人物的时候，和编剧导演聊了很多，然后有一个大概人物小传的东西。那当他回到老家，做起了这个妈妈的这个全职女儿，然后看上去过着一种很快乐、很放松，每天跟朋友玩飞盘，很有生命力的那个样子。但其实他内心是，比较迷茫的。所以这会儿遇到了春和，他觉得哇，他很好奇对这个人，他觉得简单可爱，然后我又跟我平时的见到的人不一样，所以一开始应该是带着某种观察性的去跟他交往当朋友，直到后来相处越来越深，雅雅会发现原来春和是一个那么有能量的人。就春和的生命力可能跟雅雅不一样，它不是外在的表现，它是精神上或者思想上。是成长往前推的比较重要的一步。春和一点点打开，一点点走到真的迈向社会。一个外婆给我打开世界，然后一个跟妈妈的和解，然后一个就是我真的和一个同龄的女孩在春和视角的情愫的一点产生，然后这个就有点催收剂一样，会快速的成长。因为我们前期的时候，导演带着我们去做了调研，然后我们走访了很多脑瘫的家庭。其实我们听到的故事、看到的妈妈、看到的孩子，比这个还要残酷、残忍1000倍、1万倍。所以在这个戏里边，我们也想最真实的把他们的内心世界能够拿出来。可能这个东西会很刺伤你，会让你觉得很残忍，但是我们觉得它有必要拿出来让大家看到。外婆给予春和的是一种最底层的一种，就是依恋，它是一种底层关系。无论遇到多难多痛苦的事情，它有一个底气，还可以往前走的一个能量。那妈妈是什么？妈妈是说，她跟春和的这种相爱相杀，其实是让春和有一种就是对于人性、对于这个世界有一种更深入的一个了解。其实我在写妈妈这个角色的时候，我第一稿的时候其实没有扎得那么深，但是后来我在当了妈之后，我在照顾孩子的过程当中，我发现一个事实，就是你照顾的越深的那个人，他的那个对于这个孩子的怨怼和恨，和对自己的恨，对自己命运不甘的这种挣扎会越深。就是我不想去塑造一个完美的母亲的一个形象，母职对于女性来说绑架的太深了。那雅雅是什么？雅雅她们两个是一个映照组，就是一个躯体的一个好的一个女孩。她作为一个全职女儿来说，她内心有很多残缺的部分。春和给予了她一种坚定的对于人生选择的一个可能性。这个女孩给予她爱的感受，也给予她就是伤的这种痛苦。所以就是这3个女性对于春和来说都非常的重要，缺一不可。我们是在爱中学会成长，也是在疼痛中学会成长。我觉得作为外婆，首先她的性格看上去很泼辣、很外向，实际她经历的很多，她看得很通透，而且我觉得她是一个非常有爱心、非常有包容、非常敏感那么一个人，所以她知道她的女儿所经历的一切，她也知道她的女儿的个性会怎么样去影响到她的外孙，所以她永远是看到这一切，所以她对的外孙更能理解。
更能就是去填补觉得外孙感受到的那种痛、那种伤。就是演得很好，而且我觉得两位老师的母女确实在电影中看着有像点很像，对对，我们看的时候觉得他们俩长得好像，轮廓其实蛮像的。而且我跟林老师一见的时候，我就觉得无比亲切。就是那个神色。我对你比你对我更亲。是的，是的，外婆帮助妈妈很多。他们有一些专门的关于脑瘫的医学资料，然后也有专门针对他们的康复书籍，然后网上也有各种你之前码下来的，你觉得可以参考的视频资料，反正就一遍遍的扒，一遍遍的找角度、找状态，自己立个手机，然后对着镜子就每天找，然后真正进到镜头里面拍摄的时候，那个幅度、那些角度你也要调整。对，就是一遍一遍摸出来的嘛。所以这个语言的感觉是怎么参考或怎么练出来的？我在一直知道有这么个剧本计划的时候，还没收到剧本的那段时间，反正就偶尔会留意一下。然后突然有一天，我舌头这一边长了3个溃疡，然后我跟我朋友说话的时候，我都是稍微侧着舌头。然后朋友说我这么说话很不一样，然后我就是从这个角度试着找一找，哎，好像还真的是跟说话舌头不太 OK 的患者的那个会比较像。会出来之后，我拍的那段时间，因为有点太那个什么，然后就偶尔会找朋友晚上出去放松一下。然后那会儿我朋友说，为什么你现在笑都要仰着脑袋这么笑？我说真的吗？我自己没注意。然后杀了青出来之后，我拍广告什么的，然后反正手的动作什么的，我自己看那个监视器，我才发现我手为什么要这么摆着。我手就在下边，就手拇指就说，不行，我这个手不行。所以算了一下，刘申河在你身上停留了多久吗？可能半年，小半年，然后出外面活动的时候，自己都要稍微留意一点。这个算是在你身上停留最久的一个角色吗？算是，因为这个肌肉记忆还是不一样的。内心，其实我在跟前期那几位患者接触的时候，我发现他们都爱笑，就是眼睛好像就是很单纯，就是然后我里面也经常爱说没得死，没事儿，也是从他们那儿来的。跟他们近距离接触之后，你会发现很纯净、很干净。然后我就想，怎么能把这个特质放到这男孩身上，不能让他有攻击性，就跟导演研究这方面，还是我觉得挺重要的。当然是，压力动力都是，对，有时候压得过头了就没动力了。对，现在在碰这么难的角色，可能就不会有以前那么大的冲劲儿了。分阶段吧，年轻演员就是不同的阶段的变化会很不确定性。那你觉得自己现在是一个什么样的阶段？现在想休息的阶段。